弟兄姐妹平安。我们所信靠的这位上帝，他是独一的真神，他是宇宙万物的创造者，他是全能的主宰。让我们带着敬畏的心一起来敬拜他。全能真神，你掌权，你的慈爱永远长存，万民都来尊崇你生命。让万有属于你，你的慈爱永远长存，荣耀的名是存到永远。哈利路亚，尊贵全能神，天地万有都会灭没，唯有你永远不改变。慈爱永远长存，万民都来尊崇你生命。世上万有属于你，你的慈爱永远长存，荣耀的名长存到永远。哈利路亚，尊贵全能神，你所选之名，高举你荣耀的名，宣告你国度降临，你自己成全这里，兴起你所选之名。天地万有都会灭没，唯有你永远不改变。哈利路亚，圣洁全能神，无一人能与你相比，所有荣耀都归于你。哈利路亚，尊贵全神，谢谢神，你如此的爱我们，我们渴望你荣耀的名被高举在全地之上，愿凡有气息的都要来赞美你，都要尊你的名为圣。我们所仰望的神啊，唯有你是全地的救主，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这样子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
阿们。各位祷告大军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很高兴跟大家一起来祷告。今天跟大家分享尽你全部的，我们一起来看今天的主题的经文，记载在生命记第六章第四到第五节。以色列啊，你要听，耶和华我们神是独一的主，你要尽心尽性尽力爱耶和华你的神。这段经文对于每一位犹太人来说都是一定要知道的，甚至世界各地的犹太人会将这段经文放在一个小盒子里面，摆放在门框上，他们进出都会摸一下，甚至是亲一下这个小盒子。让我们来想一下，难道这个小盒子有魔力吗？当然不是，盒子里头的经文是神的真理。我不清楚每一位触摸小盒子或亲吻小盒子的人是否都谨守遵行里面的经文，实践神的真理。然而如果没有遵行，小盒子只是一个小盒子，摸了一千次，亲了一万次，什么都不会发生。在我牧会的生涯当中，其实我也观察到有一些弟兄姐妹参加大型的聚会或特会、研习会、营会，或者去到某个国家某个教会的礼拜堂参加聚会等等，买了纪念 T 恤、文创商品，拍照打卡，在会场外也在会场内。甚至我也发现有人在敬拜的时候看到有摄影机在拍，他会对着镜头比耶、比爱心，甚至挥手。我想要问的是，你知道你人在哪里吗？你知道你正在面对谁吗？你知道你应当有怎样的态度吗？你知道你应当带出怎样的行为吗？有去到哪里就怎么样吗？有比出敬拜的动作就会怎么样吗？有参加特会就会如何吗？收集文创商品就会令我们的生命改变吗？你要知道，你是来到那位独一的、绝对存在的至高掌权者的面前。有些人的问题在于对神的认识非常粗浅，甚至不认识神。就好像撒母耳记上第二章十二节所说的，以利，祭司以利，他的两个儿子是恶人，不认识耶和华。我们所敬拜的对象不是空气，似乎是看不到，也不是台上的人，不是带领者，也不是牧师，也不是某一位神。生命记第六章第四节是说，以色列你要听，耶和华我们神是独一的主。这里在原文是说，耶和华那位 I am who I am， 就是绝对的存在者，他是我们的神，我们的 Elohim。 Elohim 是至高掌权者，耶和华是独一的。这里谈到几件事，第一，那位 I am who I am， 那位自由拥有的神，他是绝对存在的神，他不是被造的，他乃是创造的。第二，他是独一的，换句话说，除了他以外没有别的神。第三，他说这位神是 Elohim， 也就是全能、至高、掌权，掌什么权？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的主。因此再也没有其他的神，没有任何一位能被称为全能、至高、掌管所有权柄的神，只有他是绝对的存在者，我们乃是属于他，是被他所造、被他拯救的。我们必须要有清楚的认知，当我们祷告、敬拜、奉耶稣的名聚会，无论在哪里，我们乃是来到这位神的面前。不光是去到某个国家，不光只是去到某个礼拜堂，更不是来到某位牧者讲员面前。诗篇二十二篇第二节到第三节说，我的神啊，我白日呼求，
你不应允，夜间呼求并不住声，但你是圣洁的，是用以色列的赞美为宝座的。马太福音18:20，耶稣这么应允我们，因为无论在哪里有两三个人奉我的名聚会，那里就有我在他们中间。我们最大的问题在于神有多伟大，多崇高，他是谁，我们根本一无所知，这叫无知，以至于我们在竟然在当中凭己意，照自己的想法，丝毫不尊重他。事实上，这显示出我们根本就不认识他。我们不在乎神在这里，我们旁若无人，来拍照、自拍、来打卡。我们只做自己想要的，这叫自我中心。我想做什么就做什么。我们对于神毫不相称，自以为是，我们根本没有尊神为大，而这些行为根本是大大得罪神。不要忘了，我们乃是来到这位全能、至高、掌权、绝对存在、独一的神面前。让我们来看，当以赛亚看见主坐在宝座上的时候，他有什么反应？以赛亚书的6:1-5，当乌西亚王崩的那年，我见主坐在高高的宝座上，他的衣裳垂下，遮满圣殿，其上有撒拉弗侍立，各有6翅膀，用2翅膀遮脸，2翅膀遮脚，2翅膀飞翔，彼此呼喊说：圣哉，圣哉，圣哉，万军之耶和华，他的荣光充满全地。因呼喊者的声音，门槛的根基震动，殿充满了烟云。那时我说：祸哉，我灭亡的，因为我是嘴唇不洁的人，又住在嘴唇不洁的民中，又因我眼见大君王，万军之耶和华。我们也再来看圣经所启示关于天上敬拜的景象，在启示的4:2说：我立刻被圣灵感动，见有一宝座安置在天上，又有一位坐在宝座上。9说：每逢是活物，将荣耀、尊贵、感谢归给那位坐在宝座上活到永永远远者的时候，那24长老就俯伏在宝座的面前敬拜那活到永永远远的，又把他们的冠冕放在宝座前说：我们的主，我们的神，你是配得荣耀、尊贵、权柄的，因为你创造的万物，并且万物是依你的旨意被创造而有的。我又看见且听见宝座与活物并长老的周围有许多天使的声音，他们的数目有千万万，大声说：曾被杀的羔羊是配得权柄、丰富、智慧、能力、尊贵、荣耀、颂赞的。我又听见在天上、地上、地底下、沧海里和天地间一切所有被造之物都说：但愿颂赞、尊贵、荣耀、权势都归给坐宝座的和羔羊，直到永永远远。再也没有其他的神，没有任何一位能被称为全能、至高、掌管所有权柄的神，只有他是绝对的存在者。我们乃是属于他，是被他所造、被他拯救的。感谢赞美主，我们一起来祷告。让我们思想一下，每一次当我们奉主的名聚会，我们并不是光来到一间礼拜堂，来到牧师面前，或与弟兄姐妹相聚，我们乃是来到这位全能、至高、掌权、独一的神面前。我们是否有正确的态度？我们是否真实认识这位神？让我们一起来祷告。若是我们的态度不对，我们对神不尊重，让我们真实认罪悔改，降服在他面前，一同来祷告。
的亲爱的父神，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要单单的来尊崇你，来敬拜你，因为你是至高全能的神，你是宇宙万物的主宰，你是创造我们的神。父神啊，我们真的要谦卑屈膝在你的脚前，恳求你来光照我们。如果我们没有把你摆在我们生命中的首位，没有用敬畏的心来尊你的名为圣，求你使我们从这样的悖逆中来回转向你。我们要在你的面前承认我们得罪了你。神啊，帮助我们能够花更多的时间在你的话语上面，使我们被神你的话语来洁净，能够更多更深的来认识你，让我们知道如何用心灵诚实来敬拜你。哦，主啊，我们来到你的面前祷告。主啊，我们检视我们自己，每一次聚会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认真，我们是不是专心，我们是不是带着敬畏的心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我们向你承认我们有时候会偷懒，我们有的时候会迟到。哦，主啊，我们向你承认我们的态度有问题，我们在心态上面就已经得罪了你。主啊，主啊，我们没有预备好自己要来朝见你。主啊，我们愿意认罪悔改，真实的认罪悔改，将你摆在我们生命当中的首位，看重你这位全能至高掌权独一的真神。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第二个祷告，当以赛亚在异象中来到神面前的时候，他被光照，发现自己的罪。我们这时候我们也求圣灵来光照我们，让我们看见自己需要改变的部分。我是否守节心清？我是否口舌恋净？我是否动机正确？求主帮助我活出合神心意的样式。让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是的，父神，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求你带领我们，你在我里面的那一切的灵力，充满你的显明，充满你的同在，让我们看见。需要你的光照，我们自己需要改变的部分，需要你的向你的心态，不要犯错。天父上帝，我们来到你面前，主，我们说我们感谢主，你是那位圣洁的神，主，你是那位坐在宝座上的神。主，求圣灵就动工在我们当中，主，光照我们的心，主，让我们看见我们自己的问题跟我们自己的罪。主，我们说我们要来到你面前，向你来认罪悔改，求你用你的宝血洗净我们的罪。主啊，帮助我们。主啊，我们说我们有的时候真的是把我们的个人的这些喜好，我们的习惯，主啊，我们摆到，主啊，超过了你，主啊，我们摆在你之前。主啊，但是我们祷告说，主，我们真心的来悔改，转向你，愿意将我们自己完全的敞开。主，我们献上我们自己的一切，主啊，不再在着重在个人的这些感觉跟喜好上，而是我们能够专心的仰望你，敬拜你。主，我们也求你来帮助我们检查我们的心，主啊，看看我们是否有这些主啊隐而未现的罪，主啊，来光照我们的生命，主啊，让我们不要在这个恐惧当中活着，主啊，而是我们能够活在你的自由里面，主啊，释放我们，医治这些伤害，让我们在你的爱中找到这个美好的安全感。主，谢谢你恢复我们，让我们完全的能够来到你面前敬拜你，听我们的祷告。主啊，我们感谢你。亲爱的主耶稣，我们要常常将你放在我们的心里，常常与你说话，向你祷告，就像枝子和葡萄树一样。求你让你的真理成为供应我们的养分，使我们结出好的果子。唯有你的话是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求你帮助我们可以活出真实的生命，让我们可以活出合神心意的样式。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不断的去保守我们自己的心思意念。求你让我们可以不断的被提醒，不断的被扩张，让我们的生命可以再次被你接上，生命继续为你而活。你的小孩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阿们。各位弟兄姐妹，今天无论我们是透过电视、电脑网络或手机来参与祷告大军，
我们都是来到这位全能至高神的面前，所以好不好，让我们将所有的颂赞荣耀，将敬拜，将丰富能力来归给他，也把我们自己全然的献给他，一同开口来祷告。神，我们感谢你的恩典，使我们能够透过各样的方式来参与祷告大军，我们能够跟世界各地的弟兄姐妹一同的来敬拜你，来向你祷告。神啊，唯有你配得一切的颂赞和爱戴，我们要将一切的荣耀全然都归给你。哦，主啊，主啊，我向你献上感谢，我们将颂赞、荣耀、能力、尊贵都归给你。主啊，主啊，我们向你跪拜，我们向你举手，因为你是万王之王，你是万主之主，你拥有全备的慈爱，你拥有完全的实在和公义。主，我向你献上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主啊，唯有你是全能、至高、掌权的主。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不光要献上荣耀赞美敬拜，也把我们自己全然献给你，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